前阵子咳嗽，让我们来看看，怎么引起的啊？那个尼亚加拉大瀑布尼亚加拉大瀑布为了加大它的那个过滤水的能力加大它的过滤水的能力所以它就加快了运转，加快运转以后，就吸收掉了地球上的热，于是，地球上的温度降低了地球上的温度降低了，一降低以后人们就开始用那个家里用那个暖气了暖气一会儿温度高，一会儿温度低，不像那个大气当中比较很低，一会儿高一会儿低，一会儿高一会儿低，就刺激了呼吸道刺激了呼吸道刺激了呼吸道，是一会儿高一会儿低，温度一会儿高一会儿低，温度一会儿高一会儿低所以刺激了呼吸道，然后引起了咳嗽刺激了呼吸道引起的咳嗽。原来这么回事这么说来同前面的也吻合的为什么我那个咳嗽厉害呢？这如果说温度上来讲的话，因为我女儿回来了，因为放假回来了以后，我把那个暖气的温度调得很高，因为他们宿舍里边，学校的宿舍里边温度很高，那就调得很高，对我来说这个太热了现在。然后呢，夜里边呢，睡觉的时候温度慢慢降下来，我再提高降下来，搞得没有一个很低温度的时候现在搞明白了，好，知道了好，再见再见